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 Headstar， 这只是我双肩论股里面的一位会员所问的股。如果你也是有兴趣向我问股的话呢，可以去我的 channel 里面按这个 Join button， 请我喝杯咖啡就可以了。这只股呢，前一两天就跌破了这个200天均线。大家都知道，我是认为跌破200天均线就是一个很强的卖出信号。它跌破之后呢，这一两天这几天都是没有办法站回去呀，这个是 confirmation， 就是确认的一个卖出信号。我们再进一步看，如果你没有卖出去怎么办呢？可以看到它这边有这个筹码峰，它筹码峰最多交易的地方的价位呢，就是这个 1.57， 现在价钱是 1.58， 也是相差不远了，相差一分钱罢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现在还是没有卖，不用紧，如果跌破 1.57，这个真的是要卖出去了呀，因为它已经是跌破200的均线，再跌破这个 POC， 也就是 1.57， 这个真的是要跑命了呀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如果要买入呢呀，要买入很简单罢了，其实如果它在未来有机会再次的站上去这个200天均线，也就是 1.62 站上去了啊，这个就是一个买出信号呀。你看一下之前跌破之后只有几天下跌，突破之后都是一些买入信号啊。所以现在呢，就是看这个 1.57 再一次跌破，肯定是一个买出信号。如果他有能力再站回去200天均线 1.62，这个是一个买入信号。 OK， 这些都是我的个人看法，并没有任何的买卖意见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就帮我去 share， 帮我去 like 吧，谢谢大家。